善恶到头终有报，只争来早与来迟。欢迎大家来到故事当铺，您的点赞和订阅是对我最大鼓励和支持。今天要分享的故事，陈平安，明朝汾州府人，自幼家境贫寒，为图生计，便做了一个泥瓦匠。难得他心灵手巧，没过多久就成了这方圆数10里内人尽皆知的能工巧匠。因他为人厚道，童叟无欺，故而10里8乡谁家有个盖房之类的事情，都愿意请他来做务事。3个月前，镇子上的李员外请他给母亲修了一座坟，经过3个月的紧张忙碌，坟终于修好了。李员外是出了名的大孝子，光墓地用的地皮就是他花高价请一位高人专门选的。听人们说，此地是块风水宝地，葬在此地后能保佑后代大富大贵。为了将这块风水宝的弄到手，李员外又花了不少银子。3个月后，豪华气派的坟墓终于修好了。结算完工钱后，陈平安便回到了家中。陈平安自幼丧父，是母亲王氏将他养大成人。那个时候，不要说王氏这对孤儿寡母了，就是身轻力壮的小伙子，要想活下来都极为困难。能将陈平安养大，王氏付出了很多。好在陈平安还算孝顺，尽管每天自己都累得死去活来，但他不管多忙多累，都将母亲伺候得舒舒服服。娘，今天结算了工钱了，待会儿我就去镇子上给你买点好吃的。算起来，咱们已经有半年没吃到肉了。这回呀，我准保让你吃个痛快。一进家门，陈平安就高兴地对王氏说道：“我一个糟老婆子，有口吃的饿不死就行了。花那些钱干什么呀？我看这钱你还是留着给自己娶媳妇吧。你也快30了，总不能打一辈子光棍吧？”王氏说道：“要媳妇干什么？咱们2个不是也挺好的吗？哎，你这孩子，都怪我身子不好，我呀，活一天算一天吧。这苦日子倒不如死了算了，也省得拖累你。娘，你这是什么话呀？你将我养大成人，我给你养老送终，人活一辈子不就是这么一回事吗？”陈平安眼含热泪说道。停顿了一会之后，陈平安叹了口气说道：“哎，要说这人比人也是气死人。你是没见人家李员外给他母亲修的坟墓，光一个烛台就值好几两银子呢。等我要是有了钱，我也给你修一座大坟。傻孩子，你虽然没钱，但你却把自己最值钱的东西给了娘，我已经很知足了。大坟能咋？能比得过你每天嘘寒问暖床前尽孝吗？别人家的日子咱不羡慕，只要把自家的日子过好就行了。”又聊了一会之后，陈平安便到集镇上买了一块肉。见儿子这般，王氏虽说嘴上一直在埋怨儿子乱花钱，但陈平安能看出来，母亲非常高兴。5天之后，陈平安又被李员外请了过去。来到李家时，陈平安这才知道，原来是他的母亲张氏已于昨日病故，请他来的目的是让他帮忙将张氏入土为安。要说这李员外还真是个大孝子，葬礼的豪华程度可以说是空前绝后。光送葬队伍就排了足足有3里多地。这一回，陈平安终于见到了传说当中的大孝子李员外。听人们说，
李员外并不是张氏亲生的。李员外的亲生母亲在生下他不久之后就死了。为了照顾年幼的李员外，1年后，李父娶张氏进门。张氏虽说是后妈，但对李员外却视同亲生。为了不让李员外受委屈，张氏没有要孩子。一个后妈能这样做，足以见得她对李员外有多么的疼爱。有了这层缘由，李员外无论怎样孝顺都不为过。帮忙安葬了张氏之后，陈平安回到了家中。令陈平安万万没有想到的是，就在当天夜里，王氏突发疾病。母亲病倒以后，陈平安心急如焚。请郎中看过以后，耗光家中仅有的一点钱财以后，母亲的病却依旧不见好转。孩子，娘估计是不行了，不要乱花钱了。娘这辈子虽说吃了不少苦，但能有你这样一个儿子，娘高兴着呢。王氏有气无力地说道。听母亲这样说，陈平安顿时跪倒在床前，嚎啕大哭了起来。家中本来并不富裕，抓了几服药后，钱已经花光了。怎么办？难道就这样眼睁睁地看着母亲撒手人寰吗？一番思索之后，陈平安有了计较。这天夜里，陈平安来到了张氏的墓地。半夜3更，他来墓地干什么？莫非你猜的一点也没错，他要盗墓。为了能让母亲活下去，陈平安决定铤而走险。陈平安尽管不是专门的盗墓贼，但坟墓是他修建的，对于坟墓的构造他自然是再熟悉不过了。没过多久，陈平安就来到了墓室。墓室大约有1丈见方，在中间高出地面10许的地方修了一个棺床，张氏的柏木棺材就放在棺床上。张大娘，你别见怪，我也是没办法才惊扰你的。你生了个好儿子，能让你吃穿不愁，死后还能给你风光大葬。我没钱，母亲病了也没钱给她买药，只能来你这里找点东西了。看在我一片孝心的份上，你就放过我吧。对着棺材，陈平安恭恭敬敬地磕了几个头。自言自语了一番之后，陈平安便将一个银质烛台揣在了怀中。就在他刚要离开之时，突然间一阵沉闷的敲击声响了起来，咚咚咚。听到这声音，陈平安顿时吓得汗毛直竖。张大娘，我本无心打扰你，可没办法呀。等我娘度过这一关，我一定给你多烧一些金银。陈平安语无伦次地说道。冲着棺材又磕了几个头后，陈平安便要起身离去，奈何双腿发软，刚起身就又瘫坐在了地上。就在这时，咚咚咚的声音再次响了起来。这一回，陈平安听清楚了，声音是从棺材里传出来的。棺材里怎么会有声音？难道是张大娘没有死吗？又或者是她变成鬼了？就在陈平安被吓得六神无主的时候，棺材里突然传出了2声咳嗽声。听到这声音，陈平安再次愣住了。死人怎么会咳嗽？难道他还活着？想到这里，陈平安不再那么害怕了，随即将耳朵轻轻地贴到了棺材上面，仔细听了起来。没错，棺材里不仅有轻微的咳嗽声，而且还有叹息声。陈平安不敢怠慢，随即伸手就朝着棺材盖子摸了过去。令他万万没有想到的是，
棺材盖上竟然只钉了一颗钉子。没费多大劲，钉子就被他起了起来，将棺盖挪开一条缝后，陈平安举起火把朝里面看了进去。果不其然，张氏竟然还活着。大娘，这是怎么回事？陈平安连忙问道。张氏有气无力地说道：“孩子，赶紧先将我救出去。”费了九牛二虎之力，陈平安这才将张氏救了出来。匆匆掩盖掉痕迹后，陈平安便将张氏背回了家中。张氏不是死了吗？他怎么又活过来了？接下来又会发生什么样的故事呢？请接着往下看。说来也怪，就在陈平安将张氏背到家中的那一刻，他母亲王氏的病竟然奇迹般的好了。见儿子背回一个陌生老太婆，王氏甚是疑惑，随即问道：“儿子，这人是谁？”“娘，说出来不怕吓你一跳，你猜此人是谁？”陈平安说道。“谁？”“就是那个李员外的母亲。”“什么？她不是死了吗？你怎么将她背回来了？”王氏惊慌失措地问道。“娘，你先别怕，听我给你慢慢说来。今天2更时分，我见你依旧昏睡不醒，心中甚是焦急，可家中已无钱财给你买药。无奈之下，我便偷偷进到李员外母亲的墓地之中，准备偷点值钱东西。谁知就在我刚要往出走的时候，我却听到棺材里面有动静，随即打开了棺材板，见它上有口气，便将他救了回来。”听了儿子的话，王氏连忙说道：“你这孩子也真是的，你怎么能做哪些伤天害理的勾当呢？我的命不值几个钱，可万一让人逮住你，你这辈子可就毁了。”见母亲还要唠叨，陈平安连忙说道：“娘，只要能救你一命，不要说盗墓了，就是刀山火海我也要闯。再说了，我盗墓不成，却救了他母亲的一条命，李员外感谢我还来不及呢，怎能怪罪于我呢？先别说我了，你先看看张大娘吧。”此时张氏依旧气若游丝，喂着他喝了几口水后，张氏这才缓过来一口气。昏睡了一晚上之后，第2天早上，张氏醒了过来。见张氏已经脱离了生命危险，陈平安便对他说道：“大娘，人们都说你家儿子是个大孝子，可他怎么连死活也分不清了？你怎么还没咽气，他就将你下葬了？”令陈平安母子奇怪的是，那张氏却不肯言语，只是一个劲地掉眼泪。见问不出话来，陈平安便决定要将他送回家去。可令陈平安万万没有想到的是，一听这话，那张氏顿时嚎啕大哭了起来：“我不回去，我就是宁肯死了也不回去。大娘，你这是怎么了？不是我赶你走，只是我家实在是穷得揭不开锅了，不要说你了，就连我娘我都快要养活不起了。再说了，你家儿子可是个大孝子，他要是知道你还没死，还不知道高兴成什么样子呢。”陈平安劝道。本以为张氏听了这话能回心转意，没想到他却更加激动了。“我儿子，他不是人。”听张氏这样说，陈平安母子不由得吓了一跳。王氏连忙劝道：“老姐姐，你怎么能这样说自己的儿子呢？再怎么说，他也是你的儿子呀。再说了，你家儿子是出了名的大孝子，别的不说，就是你那坟墓和葬礼的排场，谁不羡慕？孝顺。
羡慕？这一切都是假的。张氏咬牙切齿地说道。假的？从张氏断断续续的讲述中，陈平安母子这才知道了事情的来龙去脉。原来李员外对张氏孝顺不假，不过这都是5、6年前的事情了。李员外今年40多岁，原配妻子刘氏不能生育，且在10年前已经病故。刘氏虽出身贫寒，却心地极好，对待婆婆张氏如同母亲一般。正是在这一时期，李员外博得了大孝子的名声。随着儿媳的死，张氏的好日子也到了头。刘氏死后1年，李员外娶魏氏进门。这魏氏虽说出生富贵之家，却是个极度狂妄厉害之人。自从他进到李家的第1天起，他就把大权牢牢地控制在了自己手中。等他生下儿子以后，更加骄横跋扈，将张氏视作眼中钉肉中刺，恨不得早点将他早点赶出家门。在他的影响下，李员外对刘氏的态度也来了个180度的大转弯。但为了保住自己的名声，李员外和魏氏在外人面前依旧装出一副孝顺的样子。其实张氏现在的地位还比不上一个仆人。3个月前，李员外家突然来了一位算命先生，也不知道算命先生和李员外说了些什么。那算命先生一走，李员外就给刘氏修起了坟。对于李员外的这一举动，张氏压根就不知情，直到3天前的一个夜晚。那天夜里，张氏正在屋中睡觉，突然间，李员外来到他的屋中。张氏已经好久没见到李员外了，见他进门，张氏顿时高兴地喜出望外。晨儿，李员外的小名，这么晚了，你来找我何事？令张氏没有想到的是，李员外竟然冲着他跪了下来。娘，我今天有件事情需要你帮忙。你这是干什么？有什么话起来说吧，为何还要跪下？张氏说道。你先答应我，我才起来。好，娘答应你。李员外站起身后，却一直吞吞吐吐不肯直说。在张氏的追问之下，他才开了口：娘，3个月前家里来了一位算命先生，那人极为厉害，我与他素不相识，他却将咱家的情况说了个一丝不差。我见他有几分本领，便让他给玉儿李员外的儿子算了一卦。你猜怎么着？他竟然说玉儿活不过3年。听李员外这样说，张氏也被吓了一跳，可随即他就冷静下来。你也老大不小了，怎么什么话都信？娘，不是我胆小，是这位算命先生说得太准了，不由得我不信。那又如何？我听他说的这样玄乎，便问起了他破解之法。谁料他竟然说你和玉儿命中相克，你们2个这个家只能留一个。听了这话，张氏顿时吓出了一身冷汗。就在张氏在那里不知所措的时候，李员外又说出了一番话。听了这些之后，张氏彻底凉了。李员外竟然已经给他修好了一座坟，要他趁着活着的时候住到坟墓里面，在坟墓里面待上3天，然后慢慢死去。只有这样，他的儿子才能活命。听了李员外的这番话，张氏当即就气得昏死了过去。等他醒来时，已经晚了。李员外已经将他放到了棺材里。为了保证他能在棺材里待上几天，李员外特意在棺材里放了一些吃食和水，就连那棺材盖也没有钉死。
这也就是张氏已经60多岁了，还能在棺材里活下来的缘故。当然，为了保全自己的孝子名声，李员外不仅将坟墓修得富丽堂皇，而且连葬礼也办得异常隆重。这一回，李员外再次博得了孝子的名声。听了张氏的哭诉，陈平安顿时恼羞成怒，随即就要去找李员外问个明白。孩子，你先别急，你不知道，别看我那儿子不善言辞，但心眼极多。你现在这样找上门去，他肯定会矢口否认。这外面的人都说他是个大孝子，你说人们是相信你，还是相信他？张氏说道。听张氏这样说，陈平安冷静了下来，思索了一番之后，他有了主意。大娘，你就暂时先在我家住下吧。你放心，只要我娘有一口吃的，我就断然不会让你饿着。至于如何收拾那李员外，你就不用担心了。陈平安说道。在这场活人下葬的丑闻中，有一个人非常关键，这就是那个算命先生。陈平安认识这个算命先生，此人名叫苟三虎，年轻时曾因为坑蒙拐骗被人赶出了家乡，10多年后他才回到了家乡。不过，此时的苟三虎已经变成了一个能掐会算的高人了。在修坟以及安葬张氏的过程中，他一直都在李员外身边忙前忙后，正是他的一番说辞，才有了这场闹剧。只要找到他，其中的一切就会水落石出。第二天下午，陈平安来到了10里之外的苟三虎家中。来到他家时，苟三虎还在睡觉。见陈平安找上门来了，苟三虎连忙问道：“平安兄弟，你找我何事？”“老哥，我这里有桩买卖，不知你想不想做？”“什么买卖？”“是这样，昨天早上有个邻村的人找到了我，说是要给他死去的父亲重新挪个地方。我听说你是这方面的高手，就向那人推荐了你，怎么样？想不想干？”一听说又有生意上门，苟三虎顿时高兴得喜出望外，随即和陈平安相跟着走了。路过陈平安家时，陈平安提出要回家取个东西，苟三虎便在陈平安家中小坐了一会。见天色已晚，陈平安便要留苟三虎住下，等到第二天早上再动身。苟三虎是个光棍，见陈平安已经准备好了酒菜，也就不再推辞。陈平安留下苟三虎的目的，也是为了将他灌醉，从而从他口中套出话来。可令陈平安万万没有想到的是，苟三虎的口风极严，任凭陈平安如何游说，那苟三虎却丝毫不肯吐露半分。为了怕引起苟三虎的警觉，陈平安也就没再敢多问。2更时分，苟三虎喝醉了，扶着他到屋里躺下之后，陈平安便出了屋子。就在陈平安走后没多久，张氏颤颤巍巍地走进了苟三虎睡觉的屋子。“醒醒，算命的，你快醒醒！”张氏伸手推了推苟三虎。迷迷糊糊中，苟三虎睁开了眼睛。等他看清楚眼前之人的穿戴打扮后，苟三虎的酒顿时醒了大半。眼前的这个老太婆竟然穿着寿衣。你是谁？为什么会这样打扮？”苟三虎结结巴巴地问道。“你不认识我了吗？再仔细看看。”张氏变着声调说道。张氏说了这句话后，苟三虎便盯着他看了起来。很快，苟三虎的心中
就有了答案。瞬间，一股凉气就从他的脑门上通到脚底板。大娘，你是人还是鬼？这才过了几天呀，你就忘记了？你说我是人是鬼？听了这话，狗三虎顿时吓得尿了裤子。大娘，这事情不怨我呀。你要是有什么委屈，就找你儿子去吧。那个丧尽天良的东西，我肯定不会放过他。不过在找他之前，我得和你问个明白，这事情到底是怎么回事？那阎王爷说我是个糊涂鬼，投不了胎。要是我变成孤魂野鬼，我只能天天缠着你们了。我全说。原来这一切都是李员外的妻子魏氏搞的鬼。为了能将张氏赶出家门，魏氏找到了狗三虎。狗三虎虽说靠坑蒙拐骗为生，却从未伤害过人命。但随着魏氏拿出了一大笔银子，狗三虎动心了。于是他便假装路过李员外家讨口水喝的机会，对着李员外说出了一番吓人的话。李员外起初并不相信狗三虎的话，但在魏氏的哭闹之下，他信了。于是乎，便伙同狗三虎上演了一出大葬活人的好戏。听了狗三虎的话，张氏冷笑着说道：“我的好儿子呀，原来这一切都是你搞的鬼。狗三虎，你虽对我说了实话，但你贪图钱财，害得我丢了性命，你罪责难逃。这样吧，你去给我办一件事，明天你想个办法，夜里时分将李家他两口子带到我的墓地跟前。还有，将魏氏给你的那些不义之财，明天送到这里来。老实做完这些之后，我或许会饶你一命，不然的话，你就等着吧。我天天找你的麻烦，怎么样？能答应吗？”狗三虎哪敢不从，对着张氏就磕了几个响头。就在他磕头的功夫，张氏离开了屋子，消失在夜色中。尚未等到天亮，狗三虎就起了床，离开了陈平安家。大约1个时辰以后，狗三虎再次来到了陈平安家，还没说上几句话，狗三虎便将5锭银子交到了陈平安的手中，随后便匆匆忙忙地离开了。看着狗三虎远去的背影，陈平安差点笑出了声。离开陈平安家以后，狗三虎便来到了李员外家。见狗三虎上门来了，李员外两口子很是意外，随即问起了他缘由。狗三虎干的就是坑蒙拐骗的勾当，不假思索便对着李员外两口子说了一番吓人的话。李家两口子听后顿时大惊失色，随即答应狗三虎当天夜里到母亲的墓地旁边祭拜一番。这天夜里3更时分，狗三虎带着李员外两口子来到了张氏的墓地。狗三虎先是点了3炷香，然后便让李员外和魏氏跪了下来。就在李员外对着坟头磕头之时，狗三虎突然说道：“大事不好！大事不好了！”见狗三虎神色如此慌张，李员外吓坏了。仙家，怎么了？只见狗三虎指着香说道：“员外，你看这香不对劲呀。有句话叫做人怕3长2短，香既2短1长。可你看，这香明明就是2短1长，你母亲她这是有话要说呀。”听狗三虎这样说，李员外两口子短时惊出了一身冷汗。就在这时，坟头上忽然闪现出一个黑影，就看了黑影一眼，李员外顿时吓得魂飞魄散。在张氏的厉声追问之下，
李员外和卫士将事情的来龙去脉全部讲了出来。见两人刚说完，墓地后面就闪出7、8个人影。李员外睁眼一看，来人竟然是母亲张氏和本家的几个长辈。直到此时，李员外和卫士这才知道母亲压根就没有死。经历了这番惊吓之后，李员外和卫士两人都被吓疯了，没过几天就郁郁而死。此事过后，张氏要将李家的全部家产送给陈平安以报答他的救命之恩，但陈平安却没有接受。见张氏无依无靠，陈平安便将他接回了家中赡养起来。或许是他的这份善举感动了上苍，此后他接连走了好运，没过多久就娶妻生子，发了大财。至于那个狗三虎嘛，则被送到官府查办，也算是罪有应得了。